8月11号的香港抗争行动是反送中冲突2个月以来，港警部队震爆强度最为激烈的一次。有评论认为，香港的一国两制已经被中共彻底破坏，而警察暴力升级已经让香港人退无可退。香港民众反送中抗争11号遭到警方强势镇压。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示威者在地铁站挤成一团，正沿电梯离开时，警察在不到2米的距离向示威者连环开枪。警方还沿着电梯用警棍追打示威者，并用脚踢向已被制服的示威者头部。在铜锣湾街头冲突中，甚至有警察卧底潜入示威团体内，在没有表明身份的状态下持警棍打人，趁乱抓人。另外，在尖沙咀，一名示威女子右眼被催泪彈擊中，可能終身右眼失明。喂，你好似中信大廈嗰單，成班學生係咪先幾千學生坐喺度？嗰個示威區嚟㗎嘛，點解你射催淚彈入去啊？你唔怕人踩死人㗎？係咪先？你個呢個政府，你話佢有咩嘢好啊？我們是害怕，但是我們要站出來守護我們香港。網友發起警察還眼行動，號召群眾塞爆香港國際機場。12號下午3點，機場入境大廳已經坐滿抗議民眾，民眾以手勢及標語聲援受傷女子，要求香港警方還眼。下午4點，香港機場管理局宣布取消剩餘的所有航班。香港資深大律師梁家傑認為，一國兩制已經被中共徹底破壞，警察暴力升級讓香港人已經是退無可退。是有一些警察呢，他們喬裝是抗爭者，他們都是穿這個黑衣，戴了這個防毒的面具的。他們呢就是在人群當中呢，有一些片段可以見到，他們是帶頭來製造事端，挑動群眾的情緒。還有一個鏡頭呢，就是在尖沙咀好像有一個警察喬裝抗爭者呢，把一個好像是汽油彈的東西呢，掉到這個警察局裏頭。網友不斷上傳現場視頻，其中警方在驅離示威者時，在葵芳村周遭及葵芳地鐵站內釋放多枚催淚彈，等於是向地鐵站內發起無差別攻擊，一般旅客受到波及。不少人當場批評警方執法罔顧民眾安全。我們看到這些鏡頭呢，都是香港人絕對不能接受的。我真的要問一個問題就是這一些人會不會是穿了香港警察的制服，但是大陸的公安也不定，武警也不定，甚至於會不會是解放軍穿了香港警察的制服來就是對付香港人。在抗爭過程中，港警以突擊方式逮捕示威者，不僅民眾受傷，連現場的採訪記者也掛彩。香港記者協會主席楊建信接受大紀元時報採訪時表示，香港傳媒監督已經受到最大的威脅。我們這次最擔心的還是政府不守法，警方用那個武力不守法，對那個記者的採訪不但是不協助，也是阻撓的這個問題。我們覺得是一個監察權力、監察政府的一個作用，但是他們好像是不希望我們做一個第四權監察他們用權力，這個是最大的問題，對我們也是最大的威脅。據報道，有中國福建幫紅衣人意圖攻擊示威者，紅衣人圍毆。在一旁的紅衣人不但喝令媒體不得拍照，更連續毆打2名媒體記者。受法國《費加洛報》採訪時透露，大批陸警混入港警，秘密地在廣東和鄰近省份調動人手。廣東人能說，雖然香港警務處發表新聞稿強調絕無此事，不過高靜文在臉書發文回應，再次肯定了大批中共警察混入港警的真實性，並補充最新消息指出，